大美诗书画，笔墨中国风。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诗书画，我是曹可凡。中国的诗词当中啊，有很多鸟类都被看作是爱情的象征，比如大雁、天鹅、喜鹊等等，其中鸳鸯呢更是广为人知的爱情鸟。《诗经·小雅》中就有以鸳鸯为题材的诗歌，比如说《鸳鸯于飞》、《必之罗之》、《君子万年》、《福禄宜之》，认为呢鸳鸯是一种吉祥鸟，怪不得深受人们的喜爱。西晋的崔豹啊，在《古今注》中说：“鸳鸯，水鸟，福类，雌雄未尝相离，人得其一，则一者。”相思死，故谓之皮鸟。什么意思呢？就是说鸳鸯它是一种水鸟，雌雄呢从来没有分离过，人类只要捉住了其中的一只，那么另外一只呢就会因为相思而死，所以呢称它为皮鸟。鸳鸯以美丽长久的美好寓意被历代文人墨客所青睐，纷纷留下了无数的名篇赞咏它。下面我们就在卢照邻的诗中来感受一下。长安古意，节选，唐，卢照邻。借问吹箫向紫烟，曾经学武度芳年。得成比目何辞死，愿作鸳鸯不羡仙。比目鸳鸯真可羡，双去双来君不见。生增帐额绣孤鸾，好取门帘贴双燕。刚才我们给大家朗读的是初唐诗人卢照邻的《长安古意》，这是一首七言古诗，整首诗的篇幅较长，我们选取其中的八句来欣赏。借问吹箫向紫烟，曾经学武度芳年。得成比目何辞死，愿作鸳鸯不羡仙。这里结合全篇来看，应该是少年对于画阁上的佳人一见钟情，通过向别人打听知道了她十分美丽，从小擅长歌舞，于是这个少年呢就这么想，如果自己啊能够和她像一对比目鱼那样并肩而游，就算至死也甘愿。如果能够和心爱的人厮守在一起，愿意做一对鸳鸯，不羡慕神仙。对于少年的一番深情，那画阁上佳人也是心领神会。比目鸳鸯真可羡，双去双来君不见。生增帐额绣孤鸾，好取门帘贴双燕。意思是说呀，比目和鸳鸯是值得羡慕的，只是你看不见他们成双结对，最恨床帐前悬挂的横幅上绣着孤单的鸾鸟，于是自己在门帘上贴了双飞的燕子。水中比目鱼，池上鸳鸯鸟，梁上双飞燕，这些呢都是经常被用来形容恋人或是夫妇形影相随，深情眷恋。搜神记中呢也有关于鸳鸯的故事记载。晋朝的时候呢，睢阳县有个韩平城，相传呢这里有两棵大紫树，分别从两座孤坟头上长出来，十天之内就长得有一抱粗。两棵树的树干弯曲，树枝交错，树上有一雌一雄两只鸳鸯栖息，早晚都不离开，交颈而鸣。原来这是宋康王的门客韩平夫妻二人的坟冢，两人被宋康王拆散，双双殉情，但死后也没有能够合葬在一起。宋国人
称这棵树为相思树，认为鸳鸯鸟是韩平夫妇惊魂化来的。唐代诗人白居易的名句，在天愿作比翼鸟，在地愿为连理枝，就是由韩平夫妇二人深厚的感情故事而来。古典传说中体现出来神灵奇异的浪漫色彩，使文人墨客为之神往。大美诗书画，笔墨中国风。在文人的笔下呢，鸳鸯是翠裂红毛舞夕辉那样的美丽。除了古代的文学作品，很多的器物、绘画作品当中也经常可以看到鸳鸯可爱的身影。下面呢，我们就从清朝画家沈荃的这幅《荷塘鸳鸯图》中来看一下。《荷塘鸳鸯图》描绘了夏季荷塘的美景，画中莲花枝枝挺立，被纤细的茎支撑着，在微风中翩翩起舞，摇曳生姿，有的含苞待放，有的怒然绽放，荷叶茂盛，全部铺展开，有几片荷叶呢已经开始有那么点枯萎，垂在了水面上，花和叶呢相互拥簇，河面上有一点浮萍随波飘荡，池中有这么一对鸳鸯徜徉在花间叶下，回首相望，细水悠然。画面上方的两只飞鸟，一只飞落在最高的荷叶枝茎上，另一只呢在空中相互唱和。荷绿花红鸟飞，映日照水，相映成趣。全画的用细腻的笔调表现了在明媚阳光照耀下万物生长蓬勃向上的美好景象。鸳鸯除了广为人们所熟知的爱情鸟的意思呢，在魏晋时期啊，一度还被文人认为是兄弟手足之情的代表，相传呢是出自汉代苏武的一首诗。这首诗中这么写道：昔为鸳与鸯，今为参与臣。这两句呢写的正是和李陵之间的友情。不论鸳鸯表达的是友情还是爱情，都是人们把一份希望可以相伴相依的美好情感寄托在了鸟雀之上。